报消息，一辆特斯拉赛博皮卡在特朗普酒店门口发生爆炸。根据当地警方调查，这是一起恐怖袭击，车辆是租来的，车内装满了油桶和爆炸物。而警方也是称赞了赛博皮卡的坚固车身，控制了爆炸的威力。由于它的大部分爆炸都是向上飞的，特朗普酒店门口的玻璃都没有发生损坏。而马斯克也是在 X 上发文，这些笨蛋选错了发动恐怖袭击的车辆。有网友表示，这可能是特斯拉赛博皮卡最好的广告。而就在同一天，一辆福特150发生了冲撞人群事件，目前这起事故可能与 RS 有关。马斯克也是怀疑这两起恐怖袭击有所关联，毕竟在特朗普酒店的门口爆炸的是特斯拉汽车，目标都指向了特朗普和马斯克，我们也是持续关注。